作为拥有全市最齐全防盗门的店主，我最爱的事情就是卖门和赚钱。但最近真的很奇怪，店里常年没人买的防护程度堪比防弹门的门，订单急速增长。这些人价都不讲，冲进店里就是一串。老板，你们这最好的门是哪个？防护程度怎么样？最快什么时候上门安装？没货了，没关系，加钱调货。装修员都安排出去了，没关系，加钱插队。不能插队，那就是钱不够多。我再加1000，我是想赚钱，但是也不想累死啊。为什么会有人干个体堪比007？这直接导致我近一周都在加班调货、加班装门、加班收钱，店里哀声一片。员工不是在装门，就是在装门的路上。芹菜丸子提醒您，请连好 WiFi， 备好瓜子。祝愿点赞的宝子得异能，评论的宝子得空间哦。正文开始喽。那天加班送货的我，遇到了客户正在加班货和装修，房间里空空的，没有家具，大大小小的纸箱堆得到处都是。除了我带来装门的两个员工，还有几个大叔在客厅和客户在讨论窗户的加固，零星听到几个词语：防弹、太阳能、最快什么时候加钱、又加钱。最近的客户真的都很有钱哎，我真的很疑惑，什么时候共同富裕的？怎么没带上我呀？许是发觉我在偷听，客户对我解释道，女朋友有受害妄想症，总觉得房子不够安全。我笑笑表示理解，但心里不由得腹诽，这房子搞得和监狱似的，这得病多重啊。临走前，客户还留下我多给了1000块钱，表示对我加班的感谢，并说，老板，最近猴痘在国内也有了，你在家里也囤点货避免风控。我感谢地收下钱，并表示多谢提醒，会注意防疫安全。下楼时遇到了客户的送货员，在一趟一趟的搬运大型桶装水，确实病得很重，家里搞得像监狱，还囤这么多东西，这是打算住进去就不出来了。回家的路上，脑子里一直回荡着客户的那句话，在家囤货避免风控。经过楼下生鲜店，鬼使神差的买了几袋挂面和鸡蛋。到家和闺蜜兰兰吐槽今天遇到的奇怪客户，并分享最近暴涨的订单导致我累得不行。兰兰听到防弹门、防弹窗和人人加钱赶工期的时候坐不住了，他突然一脸严肃地问我，最近很多人买防弹门还上赶着加钱装修吗？我，对呀，这2周卖出去的防弹门比我前3年加起来卖的都要多，装修师傅加班加得都要辞职了，多给了2倍奖金才勉强坚持下来呢。兰兰，最近批发市场的订单也多了很多，市场的货车都有些调配不过来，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兰兰在本市最大的一家农贸批发市场做物流调度，市场里从速食产品到农贸产品、水果面食应有尽有。我真的有点，今天去送货，那家客户还和我说让我囤点货防止风控，别是他们提前知道消息再准备吧。救命，我可不想再体会28块钱的蔬菜包就2个破辣椒一个土豆的生活了。兰兰，如果是疫情风控的话，为什么要装修加固房子呢？感觉不只是风控在家，还在防止门外的人进来一样。你别说，你还真别说，今天那个客户就是给我这种感觉，他好像准备建了房子就再也不出来了，还和我说猴痘进国内了，别是变异了，比新冠还吓人吧。他家还装了太阳能，订了很多桶装水，感觉能自给自足在家里1-2个月。兰兰，这么说的话，我们也应该囤点货吧，万一真的封控了别吃不上饭。感觉这次的疫情应该比上次还严重，这几天我们多关注下美国有没有病毒的相关信息。你要不在咱家也安装上最牛的那种防弹门呢？我表示同意，并和兰兰商量好，她明天上班顺便买点米面回来，我安排2个员工再加个班，给自己家里安个门。第二天上班又遇到一个订门的客户，一个看上去甜甜的小姑娘急急忙忙地要求订店里最好的防弹门，考虑到最近店员的加班情况真的太严重了，我表示目前没货。我告知她最快也要半个月后安装，她有点犹豫，又问知不知道这市场还有谁家有货。我真诚地告诉她，附近的小经销商都是从我这儿进货的，真的都没有，最快的也要从临市调货。他要了临市的供货商联系方式，并表示需要购买户外铁门并安装电网，询问我能否接单。我回复可以，询问他是不是住城郊的梨花村，最近是有听到小偷变多了，安装个铁门和电网确实能防小偷。他表示不是，并给了我他的地址，本市某高档独栋别墅区。我很疑惑，再三询问这个地址没错吗？他肯定的回答，并要求一定优先给他安排安装。见我同意他付了定金，又急忙的走了，心里的疑问越来越大。我赶紧给兰兰打了个电话，讲述了刚才发生的事情，并询问他能否看到市场里调度的货物送货点都是哪里。兰兰核查后给我回了电话，我们一一合计，逐渐意识到了问题的不对。这些地点都是本市高档小区，住在里面的人都很有钱，并且消息相对灵通，他们开始囤货并加固门窗，那一定是发生了很严重的事情。可是即使是疫情最严重的时候，也没有要加固房屋啊。我和兰兰讨论后决定先效仿他们，扩大囤货数量，除了米面也要把桶装水加上。我们住的是一个30一厅，我和兰兰一人一间，剩余一个房间是我们共同的衣帽间。我们决定由兰兰在市场买5袋大米、5箱方便面、打折的杂七杂八零食10箱和20桶桶装水，应该也够吃1-2个月了，怎么也该解封了。而我提前回家把衣帽间收拾出来放物资，回家途中经过药店，看到上午那个小姑娘，她从药店提了大包小包，神色匆忙地往车边走。想到下午和她打电话确认上门安装时间，她没接电话，就连忙赶过去和她打招呼，想着顺便确认下时间。她好像被吓了一跳，把手上的东西往身后遮了一些，回答道，药店有活动，囤点维生素和送老人的营养品。我点点头表示理解，并告知她装修队明天上午10点到，问她是否方便。她同意后就道谢离开了。可是我明明看到包装袋里是很多阿莫西林和红霉素，还有很多感冒药，这些有什么不能说的吗？为什么要买这么多呀？
回到家后，我开始整理房间，收拾好后躺在沙发上刷着微博，无意中刷到一个诡异的视频，好像是一个实验室的监控视频，视频里充斥着凄厉的尖叫和刺耳的警报。房间中间的操作台上，不知道是特效盒成还是特技演员，一个人正以一种诡异的姿势扭动抽搐着身体，身上不知道是什么红乎乎一大片，透过房间透明的玻璃依稀可以看到外面奔跑的杂乱人群，评论区都在要电影名字，并吐槽博主光发剪辑也不带个题目。我还想仔细再看看的时候，视频突然没了。等等，我突然把最近的事情串了起来，囤货、防弹门，仿佛住进去就不再出来了，病毒变异，不会是丧尸吧？这个念头一旦出现，我就没办法再忽视它的存在。为什么人们不仅囤货，还要防止屋外的人进来？如果屋外的已经不是人，只能靠自己生活了呢？叮铃铃，叮铃铃。正当我沉浸在对病毒变异导致丧尸危机的可能性推测中，电话铃声打断了我。是兰兰，她到楼下了，东西太多，喊我一起搬货。我马上坐电梯下去，并开始搬货。在电梯里和兰兰说视频的事情，我开玩笑地问她：“不会是丧尸要来了吧？生化危机2024版，那我可不要受罪。早早美美变异，无痛丧尸第一人，反正这日子也不想过了。”兰兰却没有如预想中般笑话我异想天开，她附和道：“真的有可能是丧尸。今天一个客户过来约车送货的时候，我听到他打电话说已经扩散出来了，军队根本压制不住。你看的视频也是实验室拍的，还被下架了。如果真的是丧尸病毒从实验室扩散出来了。”那一切也说得通了，我的笑僵在了脸上。一分钟前我还在开玩笑说自己要无痛当丧尸，一分钟后的现在，末世好像真的要来了。我却只有一个想法，活下去，一定要活下去。脑海里不可控制的一直重复闪现着影视作品中大量血肉模糊的人撕咬拉扯幸存者的画面，残肢断臂腐烂腥臭，幸存者们的尖叫呼喊，心跳越来越快，感觉被一只大手猛地攥紧，让人喘不上来气，仿佛被困在黑暗的角落里找不到出路，清晰地感觉到从脚底往上直窜的凉意，四肢都变得冰凉，无数个谜团笼罩在心里，很想得出一个不是丧尸没有末日的结论，这些结论却又被我自己一个个否认。兰兰看我一直没搭话，轻轻推了推我，怎么啦？我回了回神，强迫自己从对未知的恐惧中抽离出来，考虑现实，我们现在怎么办？今天买的这些只够我俩吃一两个月，爸妈还在老家，如果真的发生了，至少我们要在一起。还有关于病毒变异、丧尸末日都是我们推断的，没有确切的实际证据，如果没有发生，准备的物资全白费，归来半生从头打工。兰兰，你说的有道理，我们第一要务是先找个理由把爸妈接过来，如果囤了物资末世没有到来，当然末日没来肯定是最好，你不行就把卖门的店转业开超市吧。我俩靠着头在兰兰的床上絮絮叨叨说了很久很久，从末日出现的可能性到我们的前半生，最终一致决定提前准备至少半年的物资。我俩按照事项紧急程度列了 checklist， 把我俩的爸妈接来我们所在的 W 市。老人年纪大，一辈子信仰马克思唯物主义，如果直接告诉他们我们觉得要世界末日了，要把钱花光买物资躲起来当乌龟，搞不好爸妈会在村里请人跳大神驱鬼。我们准备说我要转业开超市了，需要他们过来帮忙，先把人骗过来，如果一切安全就当旅游。兰兰的爸妈和我爸妈是高中同学，四位老人一辈子都在他们出生的小镇上生活，他们是一辈子好朋友，这样的友谊也传到了我们这一代。我们在对方的家里比在自己家里过得还舒服，主打一个为非作歹，说我需要人帮忙，两边父母都会乐意之至。二，六个人的乌龟壳需要重新找，目前我们的房子是三室一厅，爸妈到后我和兰兰睡客厅的沙发床勉强够住，但是物资没有空间堆放，而且今天在电梯里搬几箱零食时还遇到了楼下的大爷，大爷说我们怎么买这么多零食吃，自己家小孩也是天天吃零食不爱吃饭巴拉巴拉的。如果末世真的来了，被看到搬运物资的我们恐怕会成为第一个靶子。我想到加班送的那家客户，他的房子里几乎没有家具，堆满了各种纸箱，那肯定不是日常的住所，是重新给自己组建的一个仓库属性的堡垒。我们要找的堡垒需要隐蔽、安全、人少、空间大，最好还是在我们熟悉的区域，人在熟悉的地点会感到更加安全，也方便掌握附近的信息。兰兰提出小区最里面有法拍房在出租，我们可以去看看14栋的顶楼1404、1405两间打通成了一家。大概300-400和小区大妈扯八卦的时候了解到这房子风水很不好，玄乎的呢，本来里面住了一个很大的官，前几年落马了，被发现在家里畏罪自杀，据说警察检查现场的时候都被装修奢靡程度震惊了，房子走了法拍流程被本地做生意的老板买走，老板住进去不到一年就破产了，还不起钱，房子又被债主收走，一直挂着出租，但是房子太大了，且历史很晦气，所以一直也无人问津，房子的大小肯定够用，并且那一栋出了这个事情，入住率相比其他栋都较低，常年出租，房东也不住，对装修的接受度相对较高。虽然真的很担心末日的到来，我们也不能因为一个猜想就违法乱纪，万一没末日因为装修问题还要打官司，归来半生回牢重造，考虑到我们不知道末世到来的准确性和具体时间，也没办法提前就准备好一起龟缩，把物资放在自己日常生活环境附近，一旦末日爆发也可以快速转移。三，物资准备，我和兰兰不太会做饭，准备物资一时只能想到方便面、大米和水，我们商量好这两天先
在网上收集关于地震急救包、末世囤货文、如何开一家超市等相关信息，再按照六人半年的量去购买。兰兰在批发市场上班，真的给我们带来了很多便利。物资囤货只需要我们商榷好数量和种类，就可以很快的完成，而且我们还可以插队送货。四、堡垒加固。堡垒加固分为两个部分，门和窗。门的话比较好解决，房子定下来，我这边按照尺寸安排安装，一天就可以完成。窗的加固，其实我有点犯难，如果要全屋换窗，时间不定，还需要考虑安装队的人看到了会不会留心，并且换窗太明显了，在一排日常生活的民住房中间出来一个装修全屋换玻璃的，很容易被他人注意到。我们商量后，关于窗户的加固也没个定论，最终决定去看了房子后再根据现场的情况调整，实在不行从内部加固，不管美观了给他大铁皮水泥焊死造他个监狱出来。我瞎说的，我和兰兰商量到后半夜累得不行才去洗漱准备睡觉。我想到那个小姑娘听说半个月才能安装门时犹豫的神情，末世如果要爆发，她收到的消息肯定是15天内或者更早，因此我们给自己定了7天的时间去准备好一切。睡前看了一眼时间，20240913044，这什么倒霉时间啊，不如不看。心里想着，慢慢闭上了眼，却怎么也没法安心睡着，对未来的恐惧又开始席卷我的脑海。真的要末日了吗？我真的能活下去吗？早上醒来，房间安静的出奇，洗漱后去兰兰房间敲门喊她起床，没有得到回应，心下有些奇怪，昨晚不是商量好今早一起去看房吗？怎么赖床了？我在沙发上坐下，准备打开电视看会新闻等兰兰起床，电视启动后却显示没有信号，空荡的房间里回荡着电视刺啦刺啦的雪花音，什么鬼呀？我走到电视前面蹲下来使用祖传技能，有问题就重启，拍一拍电视的大脑门，电视漆黑的屏幕里反射出兰兰从房间出来的身影。我，你快来看看电视咋回事啊？兰兰没有回应我，还在慢慢的朝我过来。电视屏幕里她的走姿很怪，缓慢而僵硬，只穿了一只拖鞋。我警觉不对，迅速转身，却看到了令我痛苦万分的画面。兰兰已经不是兰兰了，她双目赤红，只有半张脸还勉强挂着，嘴巴一张一合，喉咙嘶哑的试图说着什么，却没有发出任何有意义的音节。我连忙起身夺门而去，一口气跑出了单元门。一路上除了我的心跳狂跳声什么都听不到，没有鸟叫蝉鸣，没有人声，没有车辆。突然轰，远处加油站传来爆炸声，伴随着奔腾的气浪而来的还有杂乱的奔跑声。是什么呢？我眺望着小区门外的街道，看清了，是人，形状各异的扭曲的血腥的人。我从梦中惊醒，抹了一把额头的汗，抓过手机确认时间 20240930823， 心下对末日到来的预感和恐惧愈发增强。我这种大学 800M 都只能勉强及格，测肺活量要在医生无语的眼神中反复搞3-4次的弱鸡，如果真的发生了丧尸追逐战，那我铁铁炮灰啊。我按下决心，一定要把握时机提前准备，没发生末日就去开超市，亏点就亏点，哪有命重要啊。走下床准备去客厅，触碰到门把手时却停顿住，梦的记忆还那么清晰。这扇门打开后迎接我的是什么呢？我趴在门口听了听，榨汁机正在工作，嗡嗡作响，兰兰好像正从厕所往客厅走，正常的轻轻的脚步，我这才松了一口气走出来房间。兰兰见我过来说道，醒了，我已经联系过房产中介了，约好今天下午5点去看房，已经和咱爸妈打过电话了，说你要转夜喊他们过来，他们后天下午的飞机到。不出所料，他们很无语，说你3分钟热度进瞎折腾。我脑子还很混沌，一直回想着昨晚的梦，随便应和了两声。喝了口水后我平静了一点，先打了个电话告知店员最近加班都辛苦了，明天开始带薪放假一周，下午才去看房，上午就和兰兰讨论着物资清单，和兰兰商量着考虑到食物的保质期和没发生丧尸危机怎么处理物资的问题，还是按照半年量进行准备。成年人每日所需水分在2000至2300毫升，相当于普通水杯的7至8杯。我们6个人每天需要至少12L 家用的桶装水，一般是18.6L 一桶，粗略估计3天消耗2桶水，按照半年准备就需要至少150桶。计算到这里的时候，我和兰兰都被这数量吓了一跳，这么多水怎么放得下呢？而且还需要考虑承重问题，一桶18L 的水36斤，一共2700公斤的桶装水，光是想到搬运就腿软。除了日常日用水，还有生活用水也需要储备。根据影视作品的经验，如果真的是丧尸病毒这种破坏力很大难以一时解决的情况，城市的秩序会在短时间内被破坏，水电的供应无法保证。如果按照桶装水的想法去囤积生活用水，搬运和垃圾处理将是棘手的问题。我们思前想后还是认为饮用水的储备和数量是不能让步的，生活用水需要尽可能的节俭，准备一些大的蓄水桶，末日的初期可以结合净水设备使用。衣服不洗了，澡也不洗了，买湿巾擦擦当野人算了。作为土生土长的南方人，主食就是大米饭，真空包装的大米30袋，面粉5袋，糯米粉5袋，挂面5箱，意面圆的扁的长条的个3箱。对了，还有调味品，油10桶，盐糖胡椒粉味精辣椒面生抽老抽等个5箱。整理到这里的时候发现做饭也很消耗饮用水，只按照喝水必备的量准备很有可能坚持不到半年，所以又将饮用水增加到200桶。肉类按照好保存和不好保存进行分类，五花肉30斤，处理好的鸡10只，牛羊肉个20斤，腊肠腊肉马肠猪血8/8的10斤，最后的清单物品数量18。
6L 的桶装水，200桶主食真空包装的大米，30袋面粉，5袋糯米粉，5袋挂面，5箱意面圆的扁的长条的，各3箱调味剂盐、糖、胡椒粉、味精、辣椒面、生抽、老抽等各5箱食用油，10桶肉类五花肉30斤，处理好的鸡10只牛羊肉各20斤，腊肠、腊肉、马肠、猪血88个10斤，罐头类各类鱼罐头、蔬菜罐头、肉类罐头各10箱，预制菜各种类型混杂盖浇饭、咖喱等等。想到就算没有末日点的外卖，估计也是预制菜，遂从10箱增加到了20箱生活日用品、压缩毛巾10箱、酒精湿巾10箱，把卫生巾换成了卫生棉条，体积更小方便储存，共30箱沐浴露、洗发露、牙刷、牙膏等洗漱用品，水资源需要控制使用，只少量买了共2箱一次性的内衣裤，更买了30箱蔬菜水果、土豆、冬瓜、萝卜、红薯、苹果等，易保存类都按照各5斤先写上，这部分不用都在批发市场买，每天都往家里放一些。其他看人家荒野求生都带压缩饼干和巧克力，就加上了压缩饼干5箱、巧克力2箱、零食干果类随便加了5箱。这些一向是包装大东西少，价格贵，不利于保存，只准备一点即可。我在清单上狂写的时候，兰兰突然轻轻笑了起来。哎，你说真的要末日了，满世界的丧尸，我们现在还在想怎么吃点好的，这也太诙谐了，爆炒小脑。我无语，但是也觉得有点搞笑，强装正经，快被笑了。你想想去下订单的时候编什么理由，人家才不会觉得你有病吧。宝伸了个懒腰从电脑前起来，和兰兰商量好他上午去市场按照订单下单，让仓库提前准备好物资，等我们确定好囤货地点就直接配送。我则去药店囤积一些必备的药品，以保护肠胃、日常感冒、过敏、消炎为主。在药店结账的时候，听到前面排队的两个大妈谈论，大妈，你家小张不是说已经回国今天就到吗？怎么没见人？大妈 B 说是他们那趟飞机有个人坐好好的，突然开始发疯病乱咬人还吐血，不知道是不是狂犬病哦。飞机没办法迫降上海了，说是要隔离。哎，你不知道我儿子坐的离那个神经病可远了，还是非要隔离14天。大妈，这么吓人啊？小张也是倒霉遇到这么个神经病，那你可是想儿子想的难受哦。我心下大惊，完了，是真的，关于丧尸的猜想都是真的。已经离我们这么近了吗？来不及了，没有7天了，上海已经有了，说明国家是知情并且在控制的。 W 市也有出境的航线，我们周围也有了吗？他们又被隔离在哪里呢？我连忙打电话给兰兰，兰兰快和房屋中介说，我们就定下租1404、1405了。那一层近一点的，还有没有别的房子在出租？让他帮我们看看，我们都要。订的物资今天就需要安排送，先送到我门店的仓库里，时间不够了。我马上去联系爸妈，让他们买今天的票就过来。兰兰明显慌了，怎么回事？你先别慌，慢慢说。我告诉他我听到的大妈交谈的内容，末日是真的要来了，而且已经传播到我们国家了，所以那些有钱人才会知道，目前好像是控制住了，但那个实验室的视频里，人们的尖叫和孤独作响的警报声却预示着没有那么简单。人类真的可以控制住这次危机吗？挂了电话又火速给爸妈打过去，四位老人恰好在一起吃饭，许是我着急忙慌的样子吓到了他们，他们倒也没多说什么，和我保证现在就去看票，用最快的速度赶过来，把在药店买的东西丢在后备箱。我又一次火速赶去五金店、登山设备店、运动器材店，买了一些工兵铲、电棍、消防斧、棒球棒，一路上火急火燎，没注意看手机，手机上有20多个来自兰兰的未接来电，我赶紧回拨过去，原来是物资已经安排好了，在运输的路上，但是仓库那边放不下了。兰兰问我店里的备用钥匙在哪里，要先堆在店里。我告诉她在门口的快递柜，密码0090。等红绿灯时，我无意抬头看见对面警车铁栅栏里有一双猩红异常的眼睛，我被这突如其来的对视吓得往后踉跄半步，险些撞到身后路人。我呆愣在原地，看着警车疾驰而去，恐惧感将我包裹，四面八方窒息的无法躲避。 W 是已经有了，怎么会这么快就发生？我还没有准备好，爸妈还没到这里，物资还没有搬到，房子也没有加固，准备的东西真的够吗？叮铃铃，叮铃铃，我被吓了一跳，慌乱地从口袋中抽出手机，妈妈的声音从电话那头传来，宝贝，这2天的票都没了，我们之前订的票也被取消了，听你大姨说是什么航空管制，这些天取消了好多航班，你那边忙不过来就先别着急开业，再等等航班恢复了，我和你爸就过去。听到这些的我顿感不妙， W 是肯定要封控了，这个病毒目前传播范围还不广，应该是从跨境的大城市开始，父母那边的小镇子暂时还没有，由不得再多想了。我连忙让我妈在家安心待着别过来，又不停反复劝她说有新的病毒来了，一定要赶紧去囤货，马上带上叔叔阿姨一起回乡下老家，把房子加固好，不要被别人发现躲起来。我的声音逐渐开始发颤，带着哭腔，妈妈显然被吓到了，只不停地应和着安慰我。这通电话在我声泪俱下的反复劝说，得到妈妈的保证一定会囤货后才结束。我回到车上重新开始整理思路，物资需要立马搬到屋里，但此刻是下班高峰期，大量的搬运必然引人注意，要么就等半夜人少再搬运，但谁知道何时会爆发丧尸呢？如果警车里的那个东西今天就跑了出来，我还有命留到半夜搬货吗？那么摆在我的面前只有两个选择，一，现在立刻开始搬货，肯定会被人发现，赌即使是默认人心也没有那么险恶；二，等半夜再开始搬货，也许不会被人发现，赌风控或丧尸不会在今天爆发。人的一生中会面临很多很多次选择，小到今天中午吃什么，大到去哪个城市发展，选择相伴一生的伴侣。我一向相信自己的直觉，做了决定就不会再多想纠结，但这还是第一次直面影响生命的选择，赌人心还是命运。
此刻的我多希望有个人能出现替我做决定。梦境里兰兰只有半张脸的画面又开始出现在我的脑海，我不是一个人，我还需要保护我的朋友。我选择赌命运，末日之下是没有人心的，面临生命威胁，人们只会褪下所谓文明的外壳，露出隐藏在之下远比所有动物都要赤裸的兽性。毕竟比起动物世界弱肉强食的简单法则，人类世界滋生出了更深层的黑暗。思及此，我连忙驱车回家，收拾必要随身的生活用品，先转移到租的房子里，总共收拾了两个大行李箱，包括一些被褥、洗漱用品、贴身衣物等，从地下车库转移到14栋。坐电梯的时候也多留个心眼，在16楼下的电梯，然后再从消防楼梯下到14楼，确定楼道中没人后再进房间，放好贴身的物资后又马上回到店里，和兰兰说了在警车中看到的那双眼睛，以及爸妈过不来了，我们必须马上搬物资躲起来的事。兰兰在听到我这一连串的坏消息后，脸色肉眼可见的变差。在这之前，我们一直处在半信半疑的阶段，囤物资也总是畏首畏尾的想着后路，对未来还抱有着美好的期许，想着也许末日不会来，我们可以一家人在一起。但事实是我们还没准备好，末日就真的要来了。兰兰缓了缓开口道，咱俩今晚必须把物资搬运完，而且千万不能被发现，按照生存所需的重要度排序，你先把仓库里的水装30桶和压缩饼干等装一货车，停在14栋的地下车库，我再整理一车装到我越野车里，到时还有时间再来回运其他的。这个下午就在我们急急忙忙提心吊胆搬运物品中度过。期间在电梯里遇到一个喝醉的大哥，歪七扭八的走路，吓得差点尖叫出声。小区楼下遇到小朋友不知道玩什么游戏，尖叫着追来追去，吓得跟着一起跑进楼栋门，差点崴脚。在手机上看到家暴的血腥新闻，以为爆发了，吓得不等电梯了，一路从消防梯爬上14楼。虽然很离谱，但是精神高度紧张的我们离发疯、离阴暗扭曲的爬行只有一厘之差。终于到了半夜，我俩躲在房间里听电梯的声音停了很久，才轻手轻脚的出去开始搬货。还好一切顺利，我俩一人借助一部电梯，把物资先放在13、14、15、16楼的消防楼梯间，满了后再挪进房间，就这样从1点搬运到6点。虽然仓库里的物资并没有搬完，但6点开始就会有老人去早市或锻炼，上班族早起赶地铁，被人发现的可能性太大了，我们实在不敢。把最后一箱水果从消防间搬进房间后，我俩四仰八叉的躺在被物资挤占的乱七八糟的客厅地上，喘着粗气，刷着手机，发现还没收到风控的信息，心下稍微松了一口气，想着今晚还能再补充一波物资。就在这时，一声凄厉的尖叫突然从楼下传来，啊，神经病啊！我和兰兰对视一眼，马上跑到窗户边，拿出望远镜观察，原是小区对面街上，一个蓝衣大叔正抱着提着菜篮子大妈的胳膊，死命的啃咬，大妈的衣袖上渗出鲜血，正往下淌着。路过的行人帮着大妈拉开蓝衣大叔，他却死死咬住不松口。这时看上去应该是大妈的儿子的小哥见母亲受伤极了，抡起路边的椅子就朝蓝衣大叔头上砸去。蓝衣大叔这才有所反应，他以一种诡异的角度将脑袋转了一圈躲过，又朝着那个小哥扑了过去，路人发出尖叫四散而去。而此时路口处越来越多的形如蓝衣大叔的人朝着人群奔跑过去，电视上正播放着娱乐节目，屏幕突然变了，变成蓝底白字的紧急通知，各位市民请注意，经核实，境外传入的不明病毒携带者已突破隔离防线，在我市呈快速扩散趋势，我市正紧急派遣特殊防护武装队对病毒进行防控，请各位市民紧闭门窗居家隔离，切记保持安静，避免与外界产生接触。开始了，末日真的来了。兰兰在电视前呆愣了2秒后，马上冲到大门口检查门锁，我见状也迅速回神，找了重物将门结结实实的堵上。现在的心情很怪，末日真的爆发了，却有一种从未知恐惧中抽身松了一口气的松弛感。也许人类最深层的恐惧并不是恐惧死亡或末日，而是恐惧对未来的无法掌控。末世第一天，2024年9月15日上午，我和兰兰将房门堵好后，对物资进行了重新整理。虽然并没有将购买的物资全部搬运进房子，但只有我们俩生活一年也是绰绰有余了。将保质期短的放在最外面，准备最先消灭掉，并约定好严格控制水的使用，洗澡什么的是不能再想了。一切只保证最基础的生存所需，整个大平层只留了一间卧室用来休息。上午的手机信号是断断续续的，一直尝试拨打电话和发送信息都未成功，零星收到了几条官方的新闻推送，军事报道 W 是爆发新型病毒进行全面封控的，未收到任何救援相关的进展或是病毒特性的相关介绍。许是丧尸出逃的时间较早，未到早高峰，出门在外的人不多，路口大批的蓝衣丧尸也跟随着四散的人群分流了。我们拿出望远镜观察楼下，小区楼下只有零星的十来个丧尸在晃悠，大门被车撞毁，歪斜在一边，失去了防护作用。保安亭的玻璃门紧闭，上面沾满了血手印。菜篮子大妈只剩下半条血淋淋的胳膊，身上围裙上已然变成了暗红色，不时转动着布满青筋的脖子，徘徊着寻找属于她的猎物。前方的树荫下露出一截不知属于谁的上半身，执着地朝前爬去。一道暗红的血液路径从小区大门口延伸到花坛下方。看到这样的人间惨状，我和兰兰都没有胃口。中午只随便对付了一下，
商量好俩人轮流休息换班观察情况，不知道爸妈那边怎么样了。兰兰轻轻开口，新闻只说了 W 市的爆发，其他地方可能没有呢，而且老家村里人少，一定会安全的，一定会的。我拍了拍兰兰的背，安慰她也安慰着自己。哎，你看那是什么？兰兰突然惊奇的发声，顺着她手指的方向往下望去，只见保安亭的玻璃门中有人举起橘色的帽子挥舞在试图求救。我拿出望远镜观察，应该是清洁工的制服帽。那人约莫挥舞了20分钟，见没有任何人施以援手，终是停止了动作。我和兰兰沉默地看着，却无人言语。从小到大都在接受乐于助人、尽力帮助他人的教育，但在面临生命的威胁时，我们胆怯且自私。被困在家中的幸存者还好，家中的存粮至少可以坚持十来天，而因逃跑被困在其他地方的人们已然开始面对末世的残酷和挑战了。末世第三天，2024年9月17日，这两天网络一直没有修复，无法联系到外界和亲人。我和兰兰精神紧绷地轮流观察着周围的情况，城市仿佛被按下了暂停和静音键，除了刚爆发时充斥的恐怖嘶喊，之后都被诡异的安静的氛围所笼罩。偶尔能观察到对面楼栋窗帘晃动下的人影，但都很快就停止了活动。楼下的丧尸增增减减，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异动。目前楼下目所能及的范围里只有3-4个丧尸晃悠。天刚蒙蒙亮时，楼下传来重物落地的声响，我连忙跑到窗户边观察，只见楼下多了一个垃圾袋，那三个丧尸好似都被声音所吸引，向14栋左前方垃圾袋处聚集。正当我以为只是普通的扔垃圾的行为时，对面13栋的单元门打开了，一个穿着人字拖的大叔蹑手蹑脚地从13栋出来，往我们这栋楼走着。短短20米，却看的人不由得屏住呼吸，心跳加速。两个单元中间的距离很小，丧尸目前都聚集在14栋单元门口左前方，只要人字拖大叔沿着绿化带稍微绕一下路，就可以抵达。可变故还是发生了，14栋楼下的绿化带里不知何时隐藏了一个只有一条腿的丧尸，在人字拖大叔经过时爆发出巨大的弹跳力，撕咬了上去。人字拖大叔发出痛苦的呜咽声，大片的鲜血顺着伤口流下去，周围的丧尸像是被鲜血刺激到，扭曲着加入了这场盛宴。人字拖大叔渐渐没了反抗的力气，他抬头朝我们这栋楼上遥望着，最后的口型是对不起。楼上传来小孩的大哭，仅仅两声却又被连忙压抑住。兰兰不知何时到了我身后，耳边传来他低低的叹息。就在丧尸们沉浸在对人字拖大叔的撕咬中时，保安亭里冲出了两个人影，从服装上看是两个清洁工，他们闪身进了14栋。也许人生就是如此，希望和绝望总同时出现，降临在不同的人身上。而作为看客的我们，只能感叹一声世事无常，别的都无能为力。我们无法共享希望的喜悦，也无法分担死亡的痛苦。末世第五天，2024年9月19日下午，我在补觉时被兰兰轻轻推醒，她告诉我有信号了，脸上却没有喜色。我连忙拿过手机给爸妈打电话，可听筒里只有一声一声的机械音，重复着该用户不在服务区。怎么回事？来，你打通了吗？我边重复拨打电话边喃喃道，爸妈在农村是安全的哇，不是只有我们这里有病毒吗？怎么会这样呢？兰兰从我手中拿去手机，拉住我的手定定看着我说道，我已经打很久了没有接通过，现在是末世了，信号来之不易，我们要冷静收集信息，最要紧的是活下去好吗？眼里不知何时已经蓄满了泪水。我看着兰兰的认真的神情，思绪飘回了那年盛夏，我和兰兰一起参加的小学夏令营。游玩途中下起了大雨，我摔了一跤，哼哼唧唧的再起来时，已经落后了一大段，和大家走散了。那时候的兰兰就已经展现出她惊人的冷静和成熟，明明和我一样大的她却拉着我的手，一边安慰我，一边按着景区的指示标往最近的卫生间走，那里有工作人员可以帮助我们。从小到大一直都是如此，兰兰总是在保护我，帮助我。思绪回笼，我强压下对父母状况的糟糕猜测和恐惧，和兰兰一起通过微博和微信群整理目前的信息。官方新闻报道 W 市正在从郊区开始向市中心进行清除，期间也遇到了很多阻碍。报告中提到，官方对病毒特性一开始并不清楚，最早对该病毒的境外输入进行管控是由于其强大的传染性，但导致病毒泄露的实验室拒不配合给出病毒的相关信息，将疑似感染者进行封控后才发现，该病毒不仅具有强感染性和攻击性，还会对人体产生不可逆的破坏，也就是说感染该病毒的人已经不是人了。感染者突破隔离场所防线后，经过与各方商讨，结合美国爆发后的惨状，军方才出动对感染者通过热武器击杀的手段进行控制。该病毒通过血液和唾液传播，被丧尸咬伤后会在5分钟内变异，呈现极度的狂躁和对人类血液的渴望，抓伤也有感染的风险。目前研究结果表明，被抓伤会在1小时内变异。除了 W 市，也有几个海港和边境城市爆发了病毒，国家第一时间进行了全国范围的居家隔离。目前只有 A 市及其周边丧尸感染者是最多的，该城市的隔离场所在车站附近，人口密集，感染者出逃后人数呈几何倍数的增长，并通过火车高铁往外小范围的扩散。遗憾的是，我们并没有搜索到爸妈所处的 S 镇的详细情况。微博和微信群里充斥着各种各样的求救信息，有的人被困在了地铁站的厕所隔间，已经5天没有进食，也有经常出差家里没有存粮的社畜重金求2包泡面。小区物业群里也充斥着各种各样的信息，有交换资源的，有求救的，有感叹世事无常的14-1008，有人家里有多余的粮食吗？我愿意用泡面交换，已经吃了3天泡面真的要吐了。13-908，政府啥时候救助到咱们小区啊？这几天都这么安静，也没听见什么热武器控制的枪声。14-308
208，咱们楼还有人见到那天跑进来的清洁工嘛，14-208那天敲我们门，这也不敢开啊。12-103被丧尸咬了，一定就会变成丧尸嘛。13-6062000换半袋米，我有无人机可以去拿。求求求，13-503你们知道咱们楼里有没有进丧尸吗？503的问题也让我十分好奇。爆发时我们并未一直观察楼下的情形，也就不知道楼下感染者逃跑的实际路线，但并没有人能肯定楼里有没有丧尸。此话一出，也减少了许多大家交换物资的交流，物业群一时又被各种牢骚占满，皆是抱怨救援进度慢等。我和兰兰无心再看，也没什么有效信息，将手机关了就各自休息。末世第七天，2024年9月22日上午，在观察周围环境时，不知是不是我的错觉，感觉楼下的丧尸变多了。他们身穿的并不是外穿的衣服，而是家居服，真的很奇怪。按理说，国家已经公布了目前的救援情况，这才第七天，很少会有人冒着生命危险从家里出来。就算真的有很紧急的情况，也应多少防护一下再出门。正当我和兰兰数着楼下丧尸讨论时，物业群的信息引起了我们的注意。14-208，你们有闻到吗？咱们这层这两天一直从门外往家里散着一股臭味。14-403，是不是你家楼层太低了？楼下那堆怪物的味道啊。14-208，我家一直没开过窗户，真的是从大门外散进来的，我这也不敢开门看，不敢出声。楼道里黑乎乎的，啥也见不到，就是很臭，感觉像烂肉。很快这个信息又被其他内容覆盖上去，并没有惊起多么大的水花。此时的我们还不知道命运的齿轮已经开始转动，我们许多人都将因为忽略某些预兆而失去生命。今天依旧没有收到关于救援最新进展的消息，网上还是最初介绍病毒特性基本情况的公告。我和兰兰虽然在14层，但对二楼所说的恶臭多留了个心眼，目前还不知道救援什么时候来。为了防止到时气味传入，我们用保鲜膜和毛巾堵住了门的缝隙。这七天除了一开始爆发的震惊，我和兰兰并未对丧尸末世有太多真实的感觉。 W 是还算幸运，爆发的时间很早，丧尸数量并不算很多，幸存者比例是很大的。我俩除了需要一直换班观察情况外，生活和丧尸爆发前并没有特别大的区别。难道末日就一直这样平静吗？末世第十三天，2024年9月28日，距离官方发布救援通告已经又一周过去了。这期间并没有新的进展更新，民众的埋怨和不解铺天盖地，网络上充斥着各种骂声。物业群的大家也从一开始的等待救援，变成了成片的辱骂和靠自己才能活。13栋业主由12楼的大叔发起，组成了一个小队，要去找寻物资，在群里号召其他有意向的人员加入，目标是小区入口处的小超市。除了13栋的业主，14-203的业主也欣然参加，大家约定一起从地下车库出发，从小区门口的车库入口往门口小超市过去，这样可以规避掉小区路面上的丧尸。群里热火朝天地谈论着怎么做防具，讨论着要带什么，也有人和要去的人员交流，希望可以帮带所需品。看上去一切都充满希望，楼下的丧尸并不多，几个青壮年相互帮助是肯定可以通过并拿到物资的。但事情并没有那么顺利，他们约定集合的时间已经过去，但一直未从车库入口看到人出来。正当我和兰兰揪心的观察时，只见一个血肉模糊的人从车库里奔跑出来，大喊着救命。不过三两声的功夫，他已经不需要救援了，他口吐大量的鲜血，不停地挣扎扭曲着肢体，眼睛变得猩红，脖子上的青筋暴起。被呼救声吸引过来的丧尸走到他周围，却仿佛失去了方向，又变成了一开始随意转悠的样子。你看那个是不是有点像快递站的阿姨呀？好像是住在咱们这栋二楼吧？兰兰戳了戳我询问道。我顺着她目光的方向看过去，只见快递阿姨已然变成了丧尸，脖子上还有一个巨大的血窟窿。可她穿的是睡衣呀？好像是的，应该是住在208还是20级？我记得她之前在群里说过话呀，怎么会变成丧尸了？为了验证我的说话，我拿出手机查看着聊天记录，指给兰兰看。那她为什么会突然变成丧尸啊？还穿着睡衣跑到外面去了？兰兰看着手机屏幕里的信息，疑惑地说道。具体情况我们不得而知，只是一种诡异的不安又笼罩在了我们心上。末世第十五天，2024年9月30日，这两天一直睡不好，梦里一直重复着家门因为各种原因被破开，我和兰兰被丧尸撕咬，还有爸妈的哭喊声萦绕着，又被噩梦惊醒，索性就不睡了，刷着手机看最新消息，救援好像终止了。来自网名维蒂的网友分享，自己是住在 W 市四环外某新建小区的居民，说这段时间一直有武装人员将整个小区每天移动挨家挨户的转移到最新的保护区，但今天救援行动进行到一半就终止了。不仅如此，还把车上的居民重新遣散回了房子，只留下些物资。除了文字分享，他还上传了留下的军方物资图片和装甲车离去的图片。这条帖子一经发出就引起了轩然大波，虽是半夜，但显然末世当头，大家的作息并不是那么正常。帖子下面有询问楼主具体地址的，也有其他城市 IP 表示确有其事不知该怎么办的。其中一条评论很怪，夜半钟声，不要相信任何人，有变异丧尸。我赶紧点开头像去私聊他，想得到更多信息。我不停地刷新手机期待他的回复，但他那边的聊天状态并未有变化，良久
久到我已经放弃，转而刷着其他评论，试图找到更多关于救援的信息时，手机提示响起，我点开，夜半钟声，救援区已沦陷，不要相信任何人，千万不要出门，才有机会活下去。我赶紧回复感谢，不会出门。兰兰正从客厅走进卧室，见我并未休息，开口询问，怎么了？皱着眉，苦大仇深的，我把手机递给他看，并讲述了奇怪的评论。兰兰的笑容也逐渐消失了。救援区沦陷了，变异丧尸又是什么？生化危机里的怪兽吗？身体巨大，一屁股能坐死一船人的那种。兰兰拧着眉，将手机递还给我，说道：“不知道啊，也有可能是那种变异的狗，脑袋可以分开，像食人花。”我压下心中的恐惧，故意附和打趣道：“但是你说救援区不是有军队和武器吗？如果那里都沦陷了，我们普通人还有机会吗？”兰兰看看我，又看看楼下的丧尸。现在楼下丧尸数量已经不用我们认真记了，每天都在变多，并且这些丧尸的腐烂程度是不同的，已经能明显看出来差别。也就是说，在我们待在家里以为生活平静的这些天，有许多人失去了生命。有变异丧尸，那也应该有变异人类吧，搞不好我们就是天选之子，像爱丽丝那样。兰兰有意避开了严肃的话题，吊儿郎当地说着。末世已经半个月过去，看着周围的变化，丧尸的增多，试图找寻物资的人们的全军覆没，我们默契地学会了对残酷现状闭口不提，只是怕揭穿那脆弱的心理防线，陷入绝望的处境。清晨，两个全身防护的人从十三栋门口出来，一人手持一根拖把改造的尖矛，一人拿着一根棒球棍。这俩人显然是有锻炼过的，他们灵活轻巧地躲避着丧尸的视线和攻击，成功抵达了小区楼下的超市，并关上了门。这大概是这些天见到的最好的消息了。随着太阳的冉冉升起，物业群里有人转发了各处看到的关于救援停止的小道消息，群里铺天盖地的谩骂声，人类最后的理智面具也终于撕碎。除此之外，沿海城市除了丧尸危机，还出现了海洋环境危机。某网友上传了无人机拍摄的海边视频，视频只有一分钟，清晰可见漫步悠闲的丧尸，整个海水呈现出一种死寂的黑色，大量的鱼类密密麻麻漂浮上来，偶尔有鸟类被腐肉吸引，还未靠近海面就失了力气，僵硬地坠落而去。人们在网上揣测是否是由于小日子排放的核污染水造成的，但已经没办法找罪魁祸首谴责了。他们民族的自私和狗腿信任美国，注定了早在丧尸爆发一周时已全国沦陷。近些天我常常在想，也许所谓丧尸病毒本质是大自然对人类的报复，自然已经无法再忍受人类带来的各种各样的伤害，所以他借助美国的生化研究，创造出一种让人类同类之间互相厮杀的病毒。网上不太平，现实就更是魔幻了。有人一直@之前和他人交换过物资的业主，要求他再分一些出来，并威胁要去他家抢。有人从窗口坠下，在这末世放弃了自己的生命。有人发求救信息，说门口有人在试图破门。下午，我的手机传来警报消息，是原来的房子的摄像头警报，有个大叔一直在门口徘徊。我认出是搬运零食那天在电梯里遇到的大叔，但我们的大门是指纹锁，他一时无法打开。大叔用螺丝刀在门锁处撬着，还喊着：“小姑娘，你们主动开门，大家一起分物资活下去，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等我自己开了门，你们可就舒服了。”不敢想如果还住在里面会遭遇什么，也十分庆幸那天选择了半夜搬运物资。人心果然如此。我关掉手机，删除了监控 App， 不愿再观看这人性的丑恶。末世第二十三天，2024年10月8日，往常本该热闹非凡的国庆假期，人们奔波于各大车站，或旅游，或探亲，可如今只剩下人间炼狱。从知道救援终止到人性丑恶的爆发，只不过短短半日。面对楼下横行的丧尸，或许是囚徒困境作祟，人们并未选择团结一致，共同抵抗外敌，而是从他人处掠夺仅剩的资源。这段时间，到处传来各种各样的求救声。最近把家里大变样，各种装修铺太阳能板，加强防护的12-1602业主，是那群自发形成抢劫小队的人的第一个攻击对象。他们还在群里假模假样的表示，这是劫富济贫，为了小区里大家能一起活下去。经过他们不懈的努力，在如何高级的防盗门也终于被突破了。12-1602的一家四口被他们从窗口丢了下去。丧尸听到声音聚集起来饱餐了一顿，继承了1602囤积的庞大物资后，抢劫小队并没有就此收手，他们将1602作为根据地，以极高的汇率进行了小范围的物资兑换。许是由于这些天一直睡不好，也没有胃口吃东西，我终于病倒了，早上昏昏沉沉的起不来，整个人在被窝里止不住的颤抖。兰兰发现后手忙脚乱的给我喂热水和各种药，消炎散热齐上阵也不见好。咚咚咚，玄关处突然传来敲门声，我和兰兰对视一眼，眼中均是惊惧，按理说是没有人知道我们住进来的呀，怎么会有敲门声呢？许是没有听见屋内的动静，敲门声明显更加急促。有没有人啊？开门！一个公鸭嗓男声从门外传来，我吓得不敢动，手心冒出大量冷汗，浸湿了兰兰的手臂。就在我们做好心理建设，准备一起去门口看看时，门外的叫喊和拍门声却消失了。我松了口气，准备再加强一下门口的防卫，又想到门口是安装了摄像头的，于是赶紧招呼兰兰用手机查看一下情况。门口敲门的是一个身材并不高大，甚至可以说有些矮小且消瘦的男人，他身形邋遢，但面部并未呈现出末世求生的饥饿虚弱感，看上去的生活得很不错，只是袖口处有些不太明显的红色印记，不知是什么。
这人看上去也不缺物资啊，为什么要来敲门，而且只敲了几下门就走了呢？真的好奇怪啊。兰兰扶着我慢慢走回房间，那人好像是203的业主，我记得他之前不是和其他业主一起去地下车库然后被丧尸吃了吗？我想起之前业主群里他的头像就是自己的死亡角度自拍，还和兰兰吐槽过这个年纪的大叔都好自信哦，他可能怂没去吧，可是他又怎么胆子这么大一个人在楼洞里敲门啊。兰兰拿杯水递给我，终止了话题，要我别再想了，赶紧休息。我躺回被窝，脑袋很胀，却怎么都没有睡意了，被迫终止的救援。楼下多出的身穿家居服的丧尸，变异丧尸的传言，救援区的沦陷，海边大量的鱼类尸体，化身野兽的人们，这个世界真的还有希望吗？我一直都相信国家是不会放弃我们的，除非是遇到了无法再救援的情形，可目前来看楼下那些丧尸的战斗力并不够，甚至这么长时间都没有突破单元门进楼洞，那么不是丧尸又是什么导致了不能再救援且军方都自顾不暇呢？末世第24天，2024年10月9日，我做了很多个断断续续的梦，梦里一个双马尾辫的小女孩跪在地上，一边哭一边撕咬着地上女人的腹部，她哭喊着妈妈对不起，又对捧起的血肉欲罢不能，贪婪且迷恋地进食，她回头粘稠的血液从嘴角往下淌，裂开了嘴笑着对我说道，我还是好饿。梦里我回到了家里，好像是春节，家里到处是喜庆的红色的装饰，爸爸妈妈围坐在热气腾腾的餐桌前，笑着对我招手，快来吃啊，我高兴地坐下，却在火锅里看到了一只人手。梦里我在追着一个人不停地跑，看不清前方是谁，试图发出声音挽留他或询问他为什么要跑，可喉咙中只传出闷闷的呜咽声，转头在镜子中看到了腐烂的只剩下半张脸的自己，浑浑噩噩地从梦里醒来。兰兰还在床边观察着情况，她告诉我停水断电了，虽然从大家知道救援终止时就已经出现了各种各样的暴力抢夺事件，但现在人类最重要的生命之源的底线保障也失去了，接下来只会出现更多的死亡，断电断网也意味着我们失去了与外界沟通的方式，现在只有时刻换班观察窗外才可以勉强得知发生了什么，但其实也没什么好观察的，除了楼下逐渐增多的丧尸，就是不断跳楼的人们，偶尔也有成功出逃的幸存者，他们有的上了车扬长而去再未回来，有的带了物资回来，生命却终止在楼下。我和兰兰每天的对话逐渐减少，也不再多说冷笑话，虽然没有开口，但心里都在思考这样活着的意义是什么呢？末世第27天，2024年10月12日半夜，我强压着兰兰去休息，换班观察时，突然发现楼下用线掉下来一张纸条，上面写着：“请问你们有维生素 C 吗？可否用泡面进行交换？”我脑海中炸雷般想起夜半钟声说的不要相信任何人，以及近些时日看到的各种事件。除了这些，我也很疑惑为什么楼上的人会知道我们住在这里还有物资，他们的目的只是维生素吗？见我们没有理会，楼上又传下来一张新的纸条，并带着一个塑料袋，里面有两包方便面，我们没有恶意，只是长时间没有吃蔬菜水果，有同伴出现了败血症症状，请相信我们绝不会多次打扰。我思量再三，还是想要给他们，一来他们早就知道我们住在楼下且有大量物资，但一直没有进行暴力行为或在群里散布信息，并且对方选择半夜进行交换，想来也是不愿被有心之人发现，八成是龟缩党，二来对方言辞恳切，并且我们已经很久没有和人类进行交流了，有更多的求生同伴也会增加我们对末日生存的信心，我们也真的很需要一个盼头。我思考再三，还是把兰兰喊醒并转述了我的想法，兰兰表示了赞同，从屋子里找出维生素，打开窗户放了两瓶进塑料袋里，楼上显然在一直观察，我刚放好他就迅速收回去了，看着缓缓上升的塑料袋，我突然觉得未来还是有些希望的，可能我确实是个天马行空的人，当感觉到一点点希望的时候，脑子里都已经开始想到结束末世后和楼上一家相见，一起建设新的家园，感觉自己还可以再蜗居20年。后来我们偶尔还会进行一些物资的交换，虽然我们并不缺，但都会收下楼上给的交换物品，不想让楼上觉得占我们便宜，也不想暴露出我们物资真的巨多，楼上应该是有小朋友的，并且身体不太好，这些日子断断续续要的都是药物，还有一次询问了是否有小儿专用的消炎药，那天我们多放了两个鸡蛋，楼上表达了万分的感谢。我和兰兰现在的日常就是观察丧尸，等着楼上半夜的纸条，思考每天吃什么，嘲笑一个月没洗澡的对方可以搓泥，小区已经很久没有其他幸存者的身影了，有点实力的都尝试出门了，奇怪的是那会儿抢劫团队也没了身影，不知是物资够用留在了1602还是被丧尸吃了。末世第45天，我们终于知道了军方停止救援的原因，看着在楼下一群丧尸中大摇大摆地走着的203业主，这一切的线索都连了起来，二楼的恶臭，时不时增加的家居服丧尸，和他一起出去找物资但无人生还的人们，一个人就敢到处敲门，袖口的红色，夜半钟声，所谓的变异丧尸是指保留了人类思维却有着对人类鲜血的极度渴望的丧尸，所以救援区才会沦陷，无法识别出谁是人类幸存者，所以才会停止救援。203业主大摇大摆地走到了小区的超市门前，用腿大力地踹房门，丝毫不理会被声音吸引来的其他丧尸，整个画面都透着诡异。我记得那里很早前就有两位幸存者，随着丧尸越来越多，超市的门终于还是没顶住，随着两声凄厉的叫喊，一切都结束了。所以那天他是在一家一家地吃过去吗？想到这里我不寒而栗，面对这样的怪物要怎么才能活下去？203业主从拥挤的丧尸群中挤了出来，他仰头朝着我们的方向诡异地笑着，
我脱力的从窗帘后踉跄了一下，险些往后倒去。兰兰扶住我开口道，不是冲我们笑的，上次他就放弃了，他应该没有发现我们住在这里。我整理了下思路，是的，首先我们的房子是很坚固的，而且我们的门缝都被毛巾和保鲜膜覆盖住了，就算他要发现我们也需要通过声音或者气味，那天肯定是没有泄露的，否则他早就进来了。其次这个方向有很多住户，并不一定是我们，难道他是在对楼上笑吗？得提醒楼上赶紧增加防卫才行。可我们之前的联系一直都是由楼上主导的，现在大白天的，我们没有办法吸引他们的注意。正当我们还在思考怎么提醒楼上时，变故突生，楼上传来了一阵阵撞门声，楼上传来了新的纸条，求求你们收留我的女儿。我和兰兰连忙跑去看，还不理解怎么收留时是床单连成的绳子坠了下来。我和兰兰连忙打开窗户往上望去，这是第一次与楼上面对面，看上去是一个温柔恬静的母亲，她留着齐耳的短发，即使是末日也收拾得比较干净。她眼含热泪地冲我们笑着轻声说了很多感谢的话，手上不停地给女孩系着安全绳。撞门声越来越大，然后突然停了，我心下猛地一咯噔，见我们接到了女孩，楼上的姐姐把连接的绳子迅速丢了出去。女孩很懂事，流着眼泪滴在我的手臂上，很烫却没有哭出声。几分钟过去，我们看到楼上姐姐抱着203业主从楼上坠落，她眼睛已经猩红一片，整个衣服上都是血迹，却坚持着最后带走了对女儿的威胁。将小女孩安顿好后，她自我介绍叫七思乔，代表了爸爸对妈妈的爱。13岁的年纪，在末日之前应该过得很幸福才对吧。乔乔身体很弱，之前一直在断断续续的发烧，正是长身体的年纪，营养又无法达标，整个人看着蔫蔫的。我们对乔乔充满了心疼，从仓库里找出来一大堆感觉小朋友会喜欢的零食，统统塞给她。乔乔许是还有点认生，对我们给的零食并不敢多吃，每次都是意思一下尝一点就说自己饱了。常常发现乔乔偷偷的流眼泪，但是她又从不肯让我们多操心，还主动承担了家务，于是我们更加心疼，却苦于不知如何和时候交流，只能重复的把各种吃的捧出来，试图起到安慰和支持的效果。末世第89天，这些天整个小区都是死寂的，随着203变异业主的坠楼死亡，再也没有新的动静了，甚至连鸟都看不见了，也不知是因为丧尸病毒还是因为海洋的污染。我见周围没有危险，尝试开窗通风过一次，窗户一打开我就被一股恶臭逼退了，除了腐肉的味道，还有一种说不上是什么味道的酸臭味。乔乔和我们从一开始生疏逐渐熟络了起来，我们睡不着时汇聚在一起讲着自己的故事，那些时候的我们仿佛脱离了现实的困境，我们笑着闹着不去担心下一刻如何。中间还下了几天的雨，气温骤然下降，我们裹上了毛茸茸的外套，围在一起吃着番茄汤底的火锅，虽然没有蔬菜，但丸子和肉也十分美味。只是乔乔自从降温后咳嗽越来越严重了，尝试了各种润喉汤、龟苓膏都没有好转，晚上他怕吵着我们休息，就硬忍着咳嗽或躲去卫生间。我们忧心乔乔的身体，却不知能为他做些什么，只能拿出更厚的衣服给他穿，每天通过改变菜谱尝试着尽可能做些补身体的料理。在乔乔因身体难受的每个夜晚，我都在心里一遍一遍祈祷他快些好起来。末世第93天，乔乔走了，他躺在床上诉说着想念爸爸妈妈，安慰我们没关系，因为他马上就可以见到爸爸妈妈了。他说对不起姐姐，姐姐要坚持下去，还不想那么早就又见到我们。他轻轻地闭上眼睛，再也没有睁开。我和兰兰围在床边失声痛哭，她还这么年轻，她那么懂事，明明只是降温导致的感冒，怎么会失去生命呢？我们不知道怎么处理乔乔的身体，逃避回卧室，逃避面对这个城市可能只剩下我们两人这件事。对了，还有爸爸妈妈，我已经很久不敢想起他们了，我害怕内心会得出他们已经离开的结论。精神分析流派说，人们常因为恐惧真相而使用回避的心理防御方式，人们会隐藏给自己带来痛苦的记忆，获得短暂的安抚。我和兰兰把床铺搬到了客厅的沙发，每天窝在一起，我们又一次默契地对乔乔的离去闭口不提，试图粉饰着面上的太平，至少我们还有彼此。末世第99天，乔乔开始散发腐烂的臭味，我们已经无法再忽视他的离去，也不得不思考他身体该如何处置。兰兰没由来的突然变得暴躁，他不知哪里来的力气冲进房间，将乔乔用被单裹了起来，打开窗户扔了出去。这一切发生得太快，我还在发懵的时候，兰兰已经完成了一切，蹲在窗边开始抽泣。我从身后过去抱住她，感受着她的抽噎和身体的起伏。兰，没事的，你还有我。我贴着她的背，试图将语言变成力量，一起传递到她身上。我们开始正视目前的情况，将不愿提及的话题一个一个仿佛撕开伤口般赤裸地进行交流。渺茫的希望和残酷的现实让我们逐渐麻木，求生的意识也消退殆尽。这样的世界拼命活下去又是为了什么呢？我们书写了死亡愿望清单，约定好完成后就一起离开。末世第115天，今天下雪了，万里荒寒，白雪纷飞，视野所及只余下冰冷与苍茫，寂静的城市像是被盖上一层素肠。一起再看一场雪是我们愿望清单上的最后一项了。这期间我们尽可能地完成了譬如做一个蛋糕，画两个人的肖像，学会完整的一支舞等等。是时候离开了，我们还是爱美的，就算是要离去也要好好捯饬一下，把衣服从各个角落全拖出来为彼此搭配。抱着一大堆衣服经过茶几的时候，我把收音机撞倒了，收音机不知怎地开了机，一阵滋啦滋啦的电流声过后，出现了沉稳的男声。地下基地已经建成，请幸存者们坚持住，尽量在明显处留下信息，方便救援队搜救。以听到这段录音为准，
搜救机将在三日内抵达。我们停住手上的动作，不敢置信地将录音机拿得更近，一遍一遍地听这段重复的录音，相拥哭泣，终于等到了这一天。终于，后来我们把找出来的鲜艳衣服系成一串挂在窗户外。第三天的早上就见到了救援机，飞机在楼顶投放两位全副武装戴着防毒面具的战士后就开始盘旋。两位战士从顶楼往下顺利接到了我们，辛苦了，现在安全了。打开门后，小战士坚定地对我们说道。经历了一系列复杂的检查后，我们成功到了地下基地，幸存者比想象中多得多，大家在基地各司其职，共建新的家园。虽然设施很简陋，但是一切都在变好。也许十年，也许二十年之后，我们终将找到解决丧尸病毒和环境污染的办法，会回到地上家园。但这会是人类的最后一场浩劫吗？相比地上的病毒变异人类，深不可测的海洋才是地球上最大的潘多拉盒。